好，今天我们这个之前改涡轮增压的 Artis， 今天要升级的部分是这个铝合金的水箱，以及这个细胶水管，这个全套都要来做更换。好，这个水箱还是原厂的。好，一般来说，如果在改装涡轮的时候会一并进行。好，因为我们的工作排程的关系，所以就是这一次，就赶紧来做这个散热的部分的强化。好，继续施作的项目，我们已经将这个原厂的机油芯来做卸下。它这个是原本是更换这个纸型的机油滤芯器，这个整个都来拆下。我们加装的是 D1 Spec 11排的机油冷却器。好，顶起来看一下底盘下侧的配置。我们已经将机油芯来做外移的工程，将原本这个机油芯座，将它拆卸，拉了两条管，做外移，所以日后的保养，机油芯就在这边做更换，而不是在那一边，那个已经整个都取代了，再连通管路，到上侧，这边看得到机油冷却器，左边是机油冷却器。右侧是自排油的冷却器，这个整体的安装都已经完工，包含刚刚的水箱，也都一并的